11月20日下午，纪录电影《无尽攀登》在武汉入演。该影片真实记录了中国无腿登山家夏伯渝凭借43年的不懈坚持与热爱，靠一双假肢5次登顶珠穆朗玛峰，最终成功的故事。路演现场，夏伯渝分享了一些自己登山时的故事。他表示，希望更多的人懂得永不止步的攀登精神。通过影片，我就想，使大家更加的认识和了解珠峰，使大家更加懂得，攀登精神的艰苦和不易。一直不管任何情况下都会不会放弃，都勇往直前的这种攀登精神。1975年，夏伯渝26岁，他随登山队登顶珠峰时，把睡袋让给了队友，导致自己冻伤，双小腿被截肢。夏伯渝说，在失去双腿后，想通过登山来与命运抗争，挑战自我。因为我没有脚，我想，我也不输给任何人，就是要自信自强，就是要拿珠峰，就是来证明我自己。虽然经过多次失败，夏伯渝从未放弃，最终于2018年5月14日被珠峰接纳，在69岁高龄成功登顶。所有的自然灾害我都碰见了，冰崩、雪崩、地震，甚至连地震、暴风雪，癌症，还有血栓，我遭受了这么多打击，但是我终于最后还是感谢珠峰接纳了我。所以上去那一刻，除了激动以外，我的再一个想法就是终于结束了。当被问及登珠峰时的具体感受，夏伯渝称，因为自己双腿是假肢，眼睛会更多的看着脚下，保证每一步都踩稳，不出任何差错。其实我每一步都是故事，每一步都对我来说都是最艰苦也是最危险的，因为我没有脚，这个脚的话它是假肢的话没有感觉，所以必须走稳每一步，所以每一步都对我来说都要倍加的小心，不能出一点点的差错。夏伯渝坦言，看完影片后也为自己的坚持感到欣慰。置身在这个里边的时候我还没感觉到，当我看见这个的时候我才感觉到，我也觉得我能克服这些困难，我也觉得为我自己感到能克服困难我也感到很欣慰。该影片由吴京、郭帆担任出品人，刘开洛监制，柯庆峰担任制片人，叶俊策执导，叶如畅剪辑，将于12月3日正式上映。